我真的这两天我的私信真的要被你们给轰炸疯了，太多人追着问兰蔻赫莲娜什么时候播，我现在就给你们剧透啊！平时买个净唇水、净唇面霜，再加我们的净唇眼霜，差不多就得4000块钱了吧？同样的价格，在我直播间我额外加赠超正装量的净唇眼霜、超正装量的净唇面霜、正装量的净唇水、正装量的净唇身体乳，还有只有在我直播间才能拿出来送的超正装量的极光精华，这么多到手9个正装量，单个正装打到400多，直接让你享受贵妇级的奢华套组。赫莲娜2年合作14次，累计销售额超8.2个亿。每次大促想囤赫莲娜的，认准我的直播间。这次赫莲娜黑绷带套组到手超4个正装量，我让你立省5000块钱。2月28号上午9点钟，国际大牌美妆盛典38大促疯狂宠粉，1万元现金红包补贴不停发，我还会给大家送黄金玫瑰 iPhone 16。整个38大促期间，我还联合了品牌线下160家门店，免费派送伴手礼和玫瑰，快来领取属于你的独家幸福。